妹妹，你还年轻，等养好了身子，这孩子如何不会再有啊？我的心就像活生生的被拉出来，才割成一片一片的，疼。谁害死了我的孩子？贵妃，你暖暖。别搞我！贵妃息怒。好了好了，快收拾下去吧。贵妃，陛下先前让太医署收拾了所有皇太子贴身用过的事物去查验，可是这里还有一个落在了床角，怕是遗漏了，奴婢是否即刻送去太医署？这是什么？这是明玉的，这是明玉送来的。我不是让你把所有东西都给扔掉吗？太子有没有碰过这个哨子？这哨子殿下出事前确实玩过。什么？妹妹，你这手上为什么会有细粉？这个哨子上为什么会有细粉？不会是这个有什么问题吧？姐姐，婉音，我跟琪姐姐正要过去看你呢。你怎么穿这么少就过来了？真儿，去给姐姐拿个披风过来。是，快，我们进去吧。珍儿，你再去给姐姐端碗人参汤过来。是。起源呢？起源，他在里屋呢。这是真儿给起源求的平安符。姐姐，把起源放下，我们出去吧。怎么这么急着赶我出去？怕我看见什么？起源的命已经够硬了，还要什么护身符？默默，把起源抱到东厢房去。是。我先带走。姐姐，姐姐，你看起源一直在哭，你先给我先哄哄他好不好？明玉，你也有孩子。
你想不想尝一尝失去孩子的痛苦？姐姐，你这话什么意思？我若将他亲手掐死，你的铁石心肠会不会痛一下？姐姐，别过来！我的孩子已经死了，你让孩子去活得好好的。是你害死了我的孩子！不是，你们还不赶紧把孩子带走？是他过来。玉，到底对我的孩子做了什么？我没有，姐姐，你相信我，我没有。我可以跟你发誓。你看，你看齐云，他这么小，连哭的力气都没有了。你先给我，有什么话，我们慢慢说好吗？说什么？你如何害死我的华儿？贺兰玉，真的好狠的心啊！我们可是亲姐妹，你为何要如此待我？姐姐，先给我，先给我！你看齐元一直在外屋，别过来！姐姐，先还给我好不好？让开！小心，我真的会掐死他！我真的会掐死他的！姐姐，你先还给我好不好？陛下到。婉音，你怎么跑永宁殿来了？抱起源做什么啊？怎么回事？陛下，我们的孩子是被贤妃害死的，我陛下不为我做主，我就同起源一同撞死在这。你胡说什么呢？怎么回事？回话呀！陛下，你看这个，这个就是明玉送给我儿的余绍，他明知我儿有传承，他在里面藏了失传的戏粉，我们的儿子就是为了这个才夭折的，陛下。这不可能，不可能的，陛下，凶手就是明玉，你要为婉音做主啊！婉音，快起来，作何解释？陛下，我也不知道这里面为什么会有粉末。我给皇太子所有的东西都检查得清清楚楚。这东西真是你送的？陛下，请让姐姐把起源给我。朕在问你，这东西是不是你送的？是臣妾做的，没错。可是臣妾送的时候是干干净净的，难不成我在污蔑你？难不成我会亲手杀了我的孩子来污蔑你吗？今日之事，婉儿也可以作证。回陛下的话，皇太子确实是玩过这个哨子之后才引发的喘症，奴婢也确实看见这个哨子上面沾有戏粉。陛下，婉音这一生从未求过你，如今痛失孩子，婉音只求陛下可以让这个孩子跟皇太子陪葬。胡说什么呢？把孩子给我，给我！贵妃，陛下，姐姐，我也从来没有害过皇太子。陛下，先把起源给我，其他的事情我们再慢慢查。上次的巫蛊娃娃，朕念在你好不容易才从行宫里死里逃生回来，不与你计较，没想到你竟敢一而再再而三的用这种恶毒的手段来对付一个小孩子。陛下，这鱼哨上的粉末是不是害死皇太子的还未可知，你怎么能这样？那就即刻让太医署去验个明白。贤妃就在永宁殿里候着，六皇子朕先带走，若查明属实，朕绝不会让你再见孩子一面。不，谁也不许把我的孩子带走。明玉，你不要这么冲动了。
你敢威胁朕？连检验都来不及等吗？你还有什么好说的？这一切的一切，真的不是我做的。姐姐，陛下，我理解你们丧子之痛。若你们一定要找个人陪葬的话，我可以。但是孩子是无辜的，我求求你们，放过我的孩子。你倘若觉得此事皆因巫蛊之术而起，不如去极光阁查一查，也许事情会水落石出的。你这话是什么意思？你是说巫蛊之术是蓝昭仪所为？不要为了护着你的郡主就往别人的身上泼脏水。陛下，此事事关重大，侄儿不敢断言，只是之前一次偶然间发现蓝昭仪的绣工独特，其布偶眉眼绣法跟一年前在永宁殿外发现的布偶眉眼绣法一模一样。之前侄儿不敢多想，只是今日旧事重提，侄儿才不得不说出来，望陛下明察。查！你们要干什么？蓝昭仪卑职奉陛下之命彻查极光阁，得罪了。为什么要彻查？走！啊！都给我仔细搜！你们到底要搜什么？别搜不出东西，胡乱栽赃我！都给我仔细搜！将军，根据内侍省、殿中省对此前巫蛊案的比对，以及极光阁婢女坠儿的供词，当初在永宁殿外发现的巫蛊人偶确实出自极光阁，其绣工也完全出自蓝昭仪之手。陛下饶命啊！奴婢真的什么都不知，奴婢是无意撞见蓝昭仪藏巫蛊人偶的。蓝昭仪逼奴婢处理人偶，奴婢太过慌了，才将人偶扔在了永宁殿外。但奴婢真无陷害贵妃和贤妃，奴婢没有办法，只能听从蓝昭仪。陛下饶命，贤妃饶命，贵妃饶命啊！陛下，臣妾是坐着玩的，我从来没有想过这个东西会有用。如果这个东西有用的话，皇太子他也不可能一年之后再出事，对不对？此事跟臣妾无关，臣妾错了。闭嘴吧！做出这么一个脏东西来，你还敢说是坐着玩的？还敢说跟你无关？其行当诛，其行当千刀万剐。陛下饶命，陛下饶命，臣妾再也不敢了。臣妾绝对没有想过害死皇太子，真的没有。启禀陛下，太医署有要事禀报。传进来。是。叩见。免了。查出什么？快禀来。回陛下，这余哨当中没有任何能引发皇太子喘鸣之物。不可能，那余哨中的粉末又是何物？回贵妃，这是太子沐浴之后用于雀疮的松花粉。奴婢该死，奴婢想起来了，皇太子在玩那个哨子的时候，奴婢正在为他涂松花粉，兴许是那个时候，奴婢该死。现在才说，竟是如此荒谬可笑的理由，
陛下，今日大闹永宁殿，贤妃实在是无辜啊。可还有其他？回陛下，臣等已经查明，引发太子喘鸣之物，正是此物。这披风是兰昭一位皇太子所绣，是你，是你在这当中做了手脚。不是我，我没有做过。陛下，臣妾没有做过，臣妾没有做过，臣妾是冤枉的。陛下请看，这丝绣之中所隐藏的粉末是榛子粉，就是引发太子喘鸣之物，也是早已禀报过的皇太子需避讳的饮食之一，只是其藏匿之处极其隐蔽，若非太医署所养云雀从笼中飞出啄食此处，臣等也难以发现。蓝昭仪，如今真相已经水落石出，你可知罪？臣妾流氓，臣妾没有做过，臣妾绝对没有将榛子粉藏到织绣当中。陛下，臣妾冤枉，臣妾冤枉，陛下，臣妾冤枉。够了！你这毒妇，一次迫害皇太子不成，又食此毒计，还敢在这里喊冤枉？来人，在，把他拖下去，细细审问，给朕查明清楚，看看是否还有其他人参与。各府各殿，尤其是肃王府肃王，等他老实交代了，再定其罪。是。臣妾认罪，都是臣妾一个人干的，跟肃王没有关系，都是臣妾一个人干的，跟旁人没有关系。陛下，放下去。陛下，都是臣妾一个人干的，跟肃王没有关系。陛下，都是臣妾一个人干的。陛下。陛下，都是我一个人干的。陛下，陛下，都是我一个人。陛下，都是我干的，跟旁人无关。陛下，你信我，都是我一个人干的，跟旁人无关，跟齐浩无关。陛下，我恨他，我恨贺兰婉仪，我恨冠军殿，我让他死，我让他们都死，跟旁人无关。陛下，都是我一个人干的。陛下，你信我，真的是我一个人干的，跟旁人无关，跟齐浩无关。陛下，贤妃，真儿姑娘，这小殿下一准是白日里受了惊，亏他年纪小，但凡懂事一点，看到自己的亲生爹爹这样对自己，该有多寒心呢。是奴婢多嘴了。没事儿，这事儿过去就让他过去吧，他长大了也不要跟他提起。贤妃也得宽宽心，奴婢觉得皇后跟贤妃说的，我呀，也就是看在贵妃、看在太子的份上，官居殿一天到晚要我绣这绣那，要不是想着还能巴结那个小太子，谁会干这个苦差事？大家都觉得姐姐绣的东西好，所以抢着要呢。你看，这一梭子线又用完了。淑妃，你先小坐一会儿，我去屋里拿点新线出来。好。来人，
给淑妃上点心。是。淑妃恕罪，奴婢该死。你小心点，奴婢这就给淑妃再准备一份鸩子酥。哎，淑妃，淑妃。蓝昭仪姐姐，你回来了。你方才在想什么？这绣工果然精致，蓝昭仪真是用心了。贵妃，你看，小太子穿上这小披风多威风。就是，我儿以后要像你父皇一样，去战场指挥军队，好不好啊？好不好？好的。贵妃，贤妃来看您了。让她到正殿等我一下吧。你们也去。是。明玉见过姐姐。你来做什么？姐姐，我亲手给外甥做了一些小玩意儿，送过来给她解解闷儿。不必了。太子什么都不缺，谁知道你那些东西里面有没有什么不干净的东西？姐姐若是不放心，明玉拿回去便是。等等，放下吧，省得你也有借口去陛下那儿诉苦了。若是外甥喜欢的话，以后我就多做一点。那就不劳妹妹费心了。那明玉先告退了，姐姐保重。贵妃，这都是一些小孩子的玩物，没有什么特殊的，要不要留下？留着做什么？都扔了吧。谁知道他又玩的什么戏？是。明玉，他都这么对你了，为何还要来这观剧殿啊？无论如何，我也没想到跟姐姐能走到今天这一步。但是毕竟血浓于水，兴许我跟姐姐需要一些时间来化解这一切吧。昭仪，甄二姑娘带到，给蓝昭仪请安。平日见你老在贤妃身边，也没仔细瞧瞧，今日单独这么一看，长得也不怎么样。不知蓝昭仪今日召甄儿前来，所谓何事？何事？你不该心知肚明吗？你一个小小女官，不尽自己的本分伺候好你的主子，倒动起了歪心思，想攀龙附凤，使手段勾引皇子。我勾引皇子？今日叫你来，就是想告诉你，人要有自知之明，你最好看清楚自己的身份。我的启汉可是皇长子，
身份尊贵得很，我是绝对不会同意你嫁给他的。你最好别再做飞上枝头变凤凰的白日梦了。南昭仪，您说这话不怕让人笑掉大牙吗？好，就算我想飞上枝头变凤凰，我想攀龙附凤，那我也得找条真龙不是吗？萧启汉这个黄章子身份到底有多尊贵，您还没点数吗？说句失礼的话，您的出身也不过如此，现在倒瞧不起我的身份来。我再怎么说也是穆青州大相之女，官家小姐嫡出的，不是什么人我都能看上眼的。你南昭仪若没有别的事，这儿先告退了。你给我站住！你现在是在讽刺我的出身，说我入不了你的眼。我可没这么说，这是蓝昭仪您自个儿说的。你个小狐狸精，我今天要好好教训教训你，让你知道谁是主子。坠儿，教训他。是。这只布老虎，这布料，布料好熟悉，看看，熟悉吗？祖宗五皇子的脏东西，就是在你永宁殿院外发现的，用的锻料，也是朕当年毒死你永宁殿的。是娃娃？什么巫蛊娃娃？哪有什么巫蛊娃娃？别瞎说。南昭仪，我可没有说什么巫蛊娃娃，我看你是做贼心虚，误打自招了。我什么都没说，别想来诬陷我，还不快给我滚出去！不好了，不好了，昭仪，太子出事了！陛下，我们的孩子刚刚还好端端的，怎么突然就这样了？莫着急，莫着急，你要想办法救救他。明月，不好了，出什么事了？太子听说得了急症。什么？好端端的怎么会这样？说是喘疾突发，眼下陛下已经把所有太医召集到观聚殿去了，正全力救治呢。这让姐姐如何是好？真儿，走，我们过去看看。好。陛下，贵妃恕罪，太子这急症，微臣也无能为力啊。什么？废物！陛下饶命！陛下饶命！你们这群废物，朕要你们有何用？快给朕想办法！快想！他怎么没动静了？陛下，我的孩子怎么没动静了？陛下。你们这群废物，朕让你们每日早晚把平安脉，能引发皇太子喘鸣的饮食全都溯源截断，为何还有遗漏？臣罪该万死，罪该万死。查，继续查，皇太子所有随身用物一处都不准有遗漏。老奴遵旨。滚！是陛下。婉音，好了，孩子与我们无缘。我们无缘，与我们无缘。
燕王殿下，宫中传来消息，太子红事了。什么原因？说是得了急症，太医们都束手无措，才几个时辰就没了。如此蹊跷，这后宫前朝怕是不能安宁了。严寒，你派人在暗中盯着，要是有什么事情牵扯到明玉的话，你务必快马禀报我。是。陛下保重龙体，要不今晚就早点歇息吧。皇太子的哀册文，陛下，陛下，陛下，这里没有旁人，你心里头就不要强忍了。不，云姐，你不知道，此刻朕心中，他不该这样，都是朕的错。我本来只是想着绝对不能让你受冤，可我没有想到事情会闹那么大，我真的没有想到苏王殿下会不会因此受到牵连啊。真儿姑娘，你千万别这么想，兰昭仪要害皇太子是事实，贤妃真儿姑娘心善，不愿与人为敌，
但是这宫中啊，其实人人都像你们二位一样，所以这防人自保之心是一定要有的。可我不知道为什么，我这心里总是七上八下的。明日，这一年来，因为官居殿排挤咱们，这各个殿里谁不是有意无意就给咱们使绊子，借着机会就踩咱们一脚，做给官居殿看。只有蓝昭仪，他虽然与咱们不来往，但也从来没有害过咱们呀。真儿，我和你的想法一样，可是事已至此，这并不是你我所愿。我只希望不要再牵连无辜了。我去太医署拿点安神药。嬷嬷，陛下和姐姐才失去皇太子，心里一定很难过。这些天啊，你可一定要留意点，不要再让人家触景生情。知道了，贤妃，奴婢会特别留意的。今日一定把你吓坏了吧？自从你来到我这儿，就没过几天安稳的日子，让你受委屈了。贤妃千万别这么说，奴婢家中是受过燕王殿下的救命之恩，只要是燕王殿下吩咐的，就算上刀山下油锅，奴婢也绝对不皱一下眉头。更何况是伺候贤妃和小殿下。贤妃，俗话说得好，守得云开见月明，您这么好的人品性情，放心吧，老天一定不会亏待您的。什么云开见月明啊，我只希望我们起源好好长大。两位大人可是有要事禀报，陛下和娘娘都已经休息了，赶快通知陛下，极光阁的蓝昭仪咬舌自尽了。是。你们说什么？殿下，我娘亲怎么了？殿下，这说，我娘亲到底怎么了？殿下，蓝昭仪对自己的罪行供认不讳，咬舌自尽，已然身故了。
娘，娘，娘，殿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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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让开！任何人不能进去！让开！殿下，殿下，殿下，让开！殿下，殿下，殿下现在心里正不痛快，你这样夜闯大理寺，后果不堪设想。你什么？你觉得我还会在乎吗？我娘死，我娘被你害死了。我对你，我恨不得把心都挖出来给你。你看不上就算了，你还要把它踩在地上，踩踏践踏它，你满意了？林正，我娘被你害死了，我这辈子都不会原谅你。我的手不用你来指手画脚，等我这死，开门！蓝昭仪，我对不起四王殿下，我对不起他。我眼睁睁看他闯进了大理寺，可是我拦不住他命运。他恨我，他恨我命运，他说他恨我。可是我不怕他恨我，我不怕他恨我，我害怕他冲动起来，陛下发怒牵连于他。我好害怕命运。我去找齐姐姐，先去劝回素王，别让这件事情闹到不可收拾的地步。明日我们一起去戚府邸，无论如何也要给蓝昭仪
点一盏长明灯。按蓝昭仪所说，谋害皇太子皆他一人所为，供词也全都对得上。蓝昭仪死不足惜，不准入葬皇陵，肃王夜闯大理寺，罚俸三月，安排他去燕王营下，让他把他身上那股多余的劲儿好好用在前线杀敌上。往后宫中谁还敢兴风起浪，严惩不贷。遵命。心中同你一样难受。你养好身体，莫再胡思乱想。正给六皇子的封赏可都办好了？回禀陛下，老奴都办好了。是朕一时与名誉之气立了皇太子，让启恒小小年纪成了众矢之的，是朕考量不周。朕数次怀疑名誉，终是朕辜负了他。走吧。陛下，贵妃，都是假的，一直都是假的。本来我从没正眼过，自以为得他心，自以为得到无人可比的恩宠，却原来也是明玉他不要的。他不要的，他一时之气才给了我。所以我可怜的孩子才落得这个下场。贵妃，你没事吧？别碰我。贵妃，为什么？为什么你要这般对我？陛下下令围困锦州，多半是他意气用事。这锦州城虽不大，但是关乎着大梁的命脉，固防严谨，实在是块硬骨头。殿下，人人都道这一仗是苦差，你又何必？放心，我自有对策。陛下亲令，请燕王殿下接旨。臣接旨。谢陛下。陛下要把肃王安过来，蓝昭仪谋害太子事关重大，
陛下，名义上是罚素王来历练，实则是将他支开和撇清，还想故意害在明玉的头上。萧承瑞，你真是枉为人父。你从天而降的你落在我的马背上。明月，小皇子好像很喜欢你哼的曲儿呢。你喜欢听啊？那你将来也做一名大英雄好不好？飞出这宫墙外，去看看外面的世界。小殿下长大了，肯定会像燕王殿下那样，做个大将军的。给陛下请安。给陛下请安。臣妾见过陛下。把六皇子先抱出去。是。着急抱走干什么？六皇子一直在闹叫，怕惊扰了陛下。朕连自己的孩子都瞧不得了。孩子，陛下对一个质子兴师问罪的时候，可把他当成自己的孩子？臣妾又放肆了。朕确实有对不住你的地方。朕忘记了，无论朕怎么解释，你都不会在乎的。你想怨朕就怨朕吧。臣妾不能有怨吗？是，臣妾不能有怨。臣妾对陛下就应该三跪九叩，以谢皇恩。朕几时让你叩谢皇恩了？朕要的只是你的真心而已。是吗？你扪心自问，你的真心可全都放在了朕的身上。那陛下呢？陛下想要臣妾，只不过是想跟我叫个输赢罢了。即便朕要个输赢，你为何不能像其他女子一般慈服于朕？为何就不能让朕赢个痛快，非得拗着性子抗争到底？贺兰明月，无论朕如何宠爱你或是冷落你，你都不在乎。朕倒想问问你了，朕该怎么做你才能真心的顺着朕，只爱朕？曾经臣妾也想放弃过去的一切，好好对陛下，可当臣妾拿出真心的时候，陛下是怎么对臣妾的呢？恕臣妾直言，当陛下强迫臣妾承恩的那一刻起，臣妾对陛下只可为君，难以为爱。臣妾现在已经别无他求，
只希望陛下能够放过臣妾，让我们母子俩在这宫中自生自灭，便是对臣妾最大的恩典。好一个只可为君，难以为爱。你是要与朕恩断义绝吗？朕知道你心里怎么想的，你是怨朕被朕困在这皇宫高墙里，你憧憬的是外面的世界，外面的人，外面的那位将军，那位英雄。萧承旭竟敢把我的命令当成耳边风，谁许他擅自让士卒轮班回家的？谁许他应该在围逼锦州的时刻退兵30里？30里的大缺口给了大量多大的方便？陛下暂且息怒，不如先问清楚情况再说吧。朕清楚得很，这已经不是他放肆无度第一回了。上次历城一战他强征粮草，以为朕不知道，朕宽容他一回，这便有了第二回。李清，传朕的口谕，命成王率兵前往锦州换防，命萧承旭和同时围城的将领立刻回师。臣遵旨。还有，命萧承旭在城外扎营，不许进城，你就在城外等着他，把事情问清楚，朕想看看他有什么话要说。是，陛下。李相。臣拜见皇后娘娘。究竟是何事让陛下如此震怒？不知可否告知？燕王殿下这事儿，可大可小。若是说将在外君命有所不受，也未必不可。只是，到底是再三出了陛下的逆鳞，也难怪陛下会大发雷霆了。同时围城锦州的将领还有谁啊？裕王殿下、肃王殿下都在。还有郑王殿下的两位妖子。这不是亲王就是郡王啊。是啊，这下子恐怕风波不小啊。明玉啊，锦州这地方真的那么重要啊？锦州是咱们梦寐以求的据点，可就是打不下来。陛下图谋了他10年，终归还是没有得到。那个归降却又反悔的小林将军，把锦州守得固若金汤。我看这回啊，陛下是跟锦州耗上了，耗得他们人心涣散，不战而降。那程旭为什么要放任手下回家，还退兵30里，惹得陛下雷霆大怒啊？我也不知道他是何用意，不过我在想他这么做一定有他的道理。可是我害怕。怕什么？怕即使他有道理，陛下也不愿意听。但愿是我想多了。
李相，坐下来慢慢说。啊，不必了。燕王殿下，你可知陛下的震怒之情了？震怒？原来如此。陛下突然要八皇兄接受我主帅之责，不顾我快马上奏的战术安排，只催我营全部将士返京，又将我们堵在城外，不予召见。原来是想拿问于我。燕王殿下误会了，陛下只是想问清事由啊。那如果是陛下误会了，还请李相立马带我回京，我当面向陛下解释清楚。这怕是殿下不把事情说清楚，根本就见不到陛下。果然陛下不问不查，就要治我们的罪。九皇叔，这都是你出的好主意，这下好，咱们可都要葬送在你的手里。李相，这来龙去脉陛下难道不想听听因果，不想听听道理吗？平日里就算战败也没有不让进城的，除了四皇叔那次，他的下场。你们放心，就算要掉脑袋也是先从我开始。李相，不知道陛下到底给我安的是什么罪名？这第一桩，强征军粮。强征军粮？原来陛下早就记在账上了。强征军粮，那是我们的无奈之策，也是没有办法中的办法。但我们打下城池之后，已经将粮食悉数的归还给百姓了。只是此事过于冒进。好，这桩姑且不提。再者，殿下可曾善选士兵回家探亲呢？没有。士兵回京，那是轮班修理甲械，公事完了回家看看，那也是人之常情。外人不明就里，倒像专程回家探亲，这个说法根本就是没有的事。还有，殿下为何不遵令向前突进，反而撤兵30里呢？锦州城内号称囤了4-5年的粮，而我们只有人的粮，可马呢？除了我，没有人想到马。陛下说要打锦州，这才1年，驻防的草从春到秋已经所剩无几，只有驻地外围还有一些牧草。那可将马匹放到外围牧养啊？李相莫不是在说笑啊？人在内，马在外，若大梁士兵发兵突围，内圈有人无马，外圈有马无人，该如何是好？哎，可话虽如此，退兵30里何其凶险，这万一让城里和援军取得了联系，该如何是好啊？危险也好，冒险也罢，我们不都没事吗？而且陛下和李相都忘了2月的捷报吗？狡辩，分明就是狡辩。陛下息怒啊，2月那场仗的确是燕王以退兵30里之计故意假装疏漏，引诱灵骑派兵突围，结果被狼啸营一网打尽。因此燕王这回为了牧马退兵30里，想来那灵骑也就不敢再轻举妄动了吧。还望陛下姑念2月这场胜仗，就开恩饶恕了他们吧。那完全是个侥幸，他根本是在拿军国大计在做赌。事到如今还不肯认错，此例一开，以后谁都可以自作主张。燕王过去的确忠诚，的确善战，相信大家有目共睹。可如今他却恃宠而骄，大胆违命，辜负了朕的信任与恩典，令朕十分痛心。
为凭重义，不得不加以处置。郑王，遵旨。明月，陛下今日派郑王去问燕王殿下，要他说自己该当何罪。皇后让我带句话，问问你，这事到底要不要紧啊？怎么会不要紧？陛下那么自负，看来这回他是跟程旭杠上了。那陛下究竟想怎么样？陛下这次是想让程旭诚心跟他低头认罪，然后再看要杀还是要赦。什么罪啊？有这么严重还要杀头？严重的不是罪，是陛下心里的鬼。从穆王妃殉葬的那一刻，他心底便埋下了。程旭若一直顺着他，他便可放心。只要稍微有一点不对，他心里的鬼便会蹦出来。再加上，他知道了我和程旭的过往，便对程旭的疑心越来越重。那我们现在到底应该怎么办啊？你先不要着急，我相信程旭一定会有对策的。我们先静观其变，等等看。好。京中送来的密报，你看看。陛下是真不顾你的解释，非要拿问你。他这是一定要置你于死地啊！不知最近发生了什么样的事，他突然这么着急，还用这么牵强的理由来治我的罪，连自己贤君的招牌都不要了。哥，他不仁，就不能怪咱们不义了。咱不能耗着，现在就率领人马退居应城，然后里应外合扑了燕京。别急，现在还不是时候。应城也远，我们现在也还没有做好准备。我现在已经密信给王尚书了，我让他在朝中用舆论制造影响。我们浴血在外，为这些不算过错的过错就要杀我们，那陛下总要顶得住群臣亲贵的质问才行。如果他真的一意孤行要杀我，先领后兵，我们也算仁至义尽了。报，禀报两位殿下，郑王到。李相不是已经向陛下转达我的解释了吗？你的解释陛下并未采信，他只是要问你该当何罪。当初陛下与我主帅之责，出征之前亲口嘱咐，战场上变化莫测，将在外君命可以有所不受，这是陛下亲口所说。难不成转眼就忘了吗？臣弟实在不知自己身犯何罪，只知军心难测，我在外征战许久，已经摸不透了。如果陛下真要这么逼问的话，那我只有一个字：死。那我也一起死。我们领兵在外，什么苦什么难没有遭过，但保家卫国这些苦就不算什么了。但眼下陛下的所作所为，何曾不让人寒心？我愿意死。父王，如果九皇叔打了胜仗都该死，那我也该死。我也该死。父王，末将也愿赴死。汉皇兄，九皇叔的决定我们好像都很赞同吧。
你好像并没有反对啊。既然各位叔叔兄弟们都说该死，我理当同罪。秦二皇兄，代我向陛下回话，我们并非挟公自傲之人，只是实话实说，还请陛下明察。启奏陛下，燕王说他只有一个死字。燕王有负圣恩，唯有一死方能自赎其罪。另外肃王说他与燕王同样是亲王，有督战之职，燕王做出决定他当时未觉得有何不妥，所以并未加劝阻，故而也难逃其罪。燕王自认死罪，肃王说他也甘愿领死。除了肃王甘愿领死之外，豫王、义昌王、威武王等也都自言其罪，甘愿领死。陛下，臣痛心疾首，拿不出任何主意，请陛下定夺。请陛下开恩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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陛下先喝点汤羹补补身子吧。陛下还在生燕王的气，自个儿的身子也重要，而且陛下最近常疲惫，一定要好好调养，免得肝火旺。让朕如何不生气？这该死的萧承旭根本没把朕放在眼里，以为仗着那功劳就可以妄自尊大了。陛下说是这样说，可是燕王都自请死罪，陛下可不还是轻轻罚了？光罚罚俸禄当然助长了燕王的气焰。哼，还不是二皇兄做的好事，朕要他问萧承旭一个人的罪，结果他给朕牵连出一串人来，都还自请死罪。依朕看，这都是他们背后串联好的。他这分明就是在要挟陛下，既然他们想死，陛下成全了便是啊。哪这么简单呢？这些人不是亲王就是郡王，这一下子怎么损失得起这么些将才？朕也损失不起朕的威望，更何况这其中还有启汉。是臣妾失言，肃王是陛下的长子，多么要紧的人啊，怎么能说死就死呢？臣妾太无知了。你说什么呢？既然已经这样了，陛下的圣旨也发下去了，还是陛下大度，饶过了燕王。原本让朕饶了他也算不得什么，只是被他们逼着嫁着，像是被胁迫就范一般，朕心不甘。萧承旭这小子竟然敢反过来将朕